我们今天店来一台 Artis 来更换碟盘。那这个客人啊，其实他在2个月前已经去原厂更换过碟盘，但是他发现这个碟盘他用起来还是觉得会抖动，然后刹不住的感觉。那这个碟盘啊，只用了2个月，其实你可以看一下，它其实里面都生锈了。这个就是没有做电凿防锈之后会变成这个样子。在外形上啊，确实看起来比较没有那么漂亮。那我们家的碟盘啊，都是有经过全盘的电凿防锈哦，包含这个划线，还有这个里面这个通风孔，一律全部电凿防锈。所以说啊，它用起来啊，跟看起来的质感啊，都会比你去原厂换的来得好。如果需要这种铁板，都欢迎跟我联络。我是阮山阿强，拜拜。